最近天气多变，早晚温差大，很多人都感冒、咳嗽了。有人干咳，有人咳痰，有人一直咳不停。咳嗽虽然不是啥大病，但是咳起来真是难受，有时咳得嗓子疼，胸口也是阵阵发痛，睡不好吃不香。今天小编就给大家支个招，咳嗽时按按身上这3个开关，止咳、祛痰、护肺很管用。1. 鱼际穴，长按揉鱼际穴，可解表清热，通利咽喉，不但有助于止咳，还能缓解扁桃体炎、慢性咽炎、支气管炎、发热等症。曲穴，鱼际穴属手太阴肺经，摊开手掌，大拇指根部和手腕连线的中点处就是它的位置。方法：拇指立起，用指尖用力点按，以出现酸胀感为宜。2. 大椎穴，大椎穴为解热发表的第一穴，按摩此穴有助于缓解风热咳嗽的症状。感冒发烧时按一按、刮一刮这个穴位，也有助恢复。曲穴，颈部和背部交界处有一凸起最明显的骨头，其下方凹陷处即为大椎穴。方法：用食指、中指一起按住大椎穴，揉100至200次。3. 天突穴，刺激天突穴可起到镇咳平喘、祛痰、清利咽喉、通利气道、降痰宣肺等作用。曲穴，天突穴位于颈窝，在胸骨上缘的凹陷处。方法：拇指垂直于穴位按揉，以出现酸胀感为宜，每次按压5至8秒，10至20次。对于感冒早期、沉咳尤为适宜。